常念诸佛心无暂舍，了知因生体性平等。这是说明在修行法门当中啊，也讲究念佛法门，常念诸佛，念有多种道理啊，不只是口念出的声音持名念佛而已，观想也是念，观相也是念，乃至实相念佛也是念，念自性佛，念已经成就的十方诸佛，念过去现在一切诸佛，都是念。看我们中文的这个念字啊，就知道念佛该怎么念了。你看那个念字，上面是个金字，下面是个心字，金心金，现在当下，就在现在当下这一念心中，不离于佛，念念不忘啊。所以念佛就在心中当下提起这念来念啊，那么不一定是念出声音才是念，心中念更为重要。现在人写念佛呀，念字旁边往往把它加上一个口字，好像是讲到念佛必定是用嘴巴念的，念出声音来必定是持名啊，而且是必定是念出这个佛号的声音来才算念佛似的，因为它加上口了。实际上加那个口是多余的，因为念佛不只是用口念而已，最重要的是心念。如果是口念心不念，得不到真实利益的。所以寒山大师要说口念弥陀心散乱，喉咙喊破也突然。他说如果有些人呢，他嘴巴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在念，可是他的心在大妄想，台北台南东西南北什么都想啊，嘴巴里阿弥陀佛，心里东西南北什么都想，有的时候想我中午要吃什么东西，有的时候想我明天我要到什么地方去玩啊，有的时候我想我要找什么人，好，他的心里老是在打妄想，只是嘴巴里阿弥陀佛啊。假如是这样的念佛的话，喉咙喊破也突然。你把这个喉咙喊破了，你心里面有佛吗？只在嘴巴上，那有什么作用啊？突然就是枉费你的这个时间精神啊，没有好好下功夫念佛，得不到真实利益。你看鱼喜啊，鱼在水里呀，它一天到晚都在嘴巴张开来就是水，就是喝水，它水一直往它嘴里流过进过不停的。您知道水有到鱼的肚子里面去吗？没有的，水从嘴巴进去啊，从两边的吸气造出来啊，吸气啊，从两边的这个它这个好像是脂肪一样的那一种的东西啊，两边有个洞洞的，它是时时张开啊，时时张开，嘴张开它这个地方就合起来，水进去呢，嘴喝那两边就张开了，水就从那个地方出来。所以这就好像我们人念佛啊，没有好好从心念，就是入耳出口那么只在耳边听到声音而心里没有佛，这样子不行所以必定啊要从内心起念而且还要抓住这个心里的妄想啊，不要让它升起来。所以有计数念佛的方法或者是用观想念佛的方法，
来对治这个妄想，不能说是嘴巴阿弥陀佛，心里东西南北，这样子不是念佛的办法啊，得不到真实的受用。所以常念诸佛，不要忘掉，这里是对十住菩萨讲的，已经到十住位的菩萨尚且常念诸佛，不过他这个念不一定是在嘴巴里念的，是心里念，而且也不只是只念佛的名号，而他的念必定是念佛的十力、四无畏、十八不共法、大悲三念处，佛的法身、报身的种种相好、庄严、殊胜功德，不一定像我们凡情啊，只是念的佛的名号而已啊。所以菩萨就是到了十住，他还是常念诸佛的，不但是十住菩萨常念呢，就是等觉菩萨也还不离佛，也在念佛呀。你看善财童子的五十三参就可以知道了。第一位善知识邓元比丘就叫他修学念佛法门，当然他这个范围很广大，不只是佛号而已了。一直到最后第五十三位大善知识普贤菩萨，也是叫他不离念佛的法门的。所以可见从凡夫出发心一直到等觉菩萨都不离念佛，念佛是菩萨道通途法门呢，上求佛道哪一个时间不念佛呀？不念佛怎么能够上求佛道呀？所以要常念诸佛，这个诸字如果越多来讲呢，就不只念一尊佛啦。那么过去现在无量诸佛，尽十方遍法界无量诸佛，都在菩萨的念中啊，所以常念诸佛，念佛的心没有停止的。心无暂舍，这个暂字啊，就是那个暂时的暂，古体的。那么念佛，菩萨的内心念佛没有暂时停止啊，从初发心到等觉，他的念佛之心从来不曾停止过的。因为菩萨就是要上求佛道，就是要下化众生，为了要上求佛道，哪有一个时间不念佛的？时时刻刻都在念佛。如果越持名念佛，念出声音来，或者是赞佛的赞词也是念佛，那必定是就有声香了，那要了知音声体性平等，音声就指那个念佛的声音，念出佛号的念佛的声音啊，菩萨了了分明知道这个声音啊，它的实体，它的性质本来与诸法实相是平等，并没有差别的。实际上世间一切声音都是在念佛，只是看你的心怎么做想就是了。世间一切声都是佛声，没有不是在念佛的。所以宋朝的苏东坡，他参禅有所领悟的时候就说，息声尽是广长舌，三色无非净法身。溪流的声音，河流啊，小溪水在流，哗啦哗啦响的声音，溪水在流的声音，你不要把它看作水流的哗啦哗啦的声音，就把它看作广长舌相，佛出广长舌相在哪里说法呀？息声尽是广长舌，息声便是广长舌。那所有的声音就是念佛的声音，没有差别，就是佛在说法的声音。息流的声音就是说法。那么三色无非清净心或者是净法身，三的颜色经常那么绿，这个三的颜色就是佛的清净法身，万古不变。天天门打开看到那个青山绿水，
哦，那个山的绿色还是那么绿的颜色，从来不曾变过。所以古人有个警策的诗，警策诗文说：“开门日日见青山，山色年年不敢言。”我问青山何日老，青山问我几时闲。我们早上门一打开，就看到对面的青山。我们如果这边看着后边的门的话，就看到后边的大武山，南大武北大武，看到这个大武山。开门日日都看到青山，年年看青山的颜色都是一样，青山年年一年一年年年不敢言，颜色的颜啊，青山年年它的颜色还是那个老样子，还是那么绿，没有改变它的颜色。青山年年不改颜，颜色没有改变，都是那么年轻啊。那么因此你心里升起一种疑问啊，我请问你啊，青山啦，你要到哪一天才会老啊？请问青山何日老啊？青山如果会说话的话，他翻过来要问你，青山问我几时闲呐？你们这些人们一天到晚忙忙碌碌，天一亮吃个早饭就上班工作，没有停止，甚至有人现在人还不上不吃饭了，只上班而不吃饭了啊。佛教出家人讲究吃午，他在吃早，现在人吃早，他早饭不吃，尤其那些读书的小孩子小朋友，早上如果不吃东西的话，那近视就快了，四眼田鸡到处是啊，也许他们不吃早饭，所以很快就挂上眼镜。那么青山问我们一天到晚在忙忙碌碌，为什么？为了假崩啊，为了要吃饭，为了穿衣服，为了住房子，为了要赚钱啊，所以中山北现在不是的，中正北越来越多，越多越好。好像韩信用兵多多益善，结果你一天到晚就忙过不休，那很快就忙老了，老最后呢无常就会来了。青山问我几时闲呐？劝他念佛，我现在还没有空啊，没有空啊，等我老一点，等我空下来再来。呵呵，无常来了空吧，呵呵，到了那个时候无常到来了，你不闲也得闲呐。两脚一伸，鼻子没有风了，那个时候闲了，非闲不可了。可是那个时候的闲能念佛吗？能用功吗？不能了，后悔晚矣。所以你把这个世间所有的声音都把它做念佛响，没有不好的声音的。你听到鸟叫的声音，你就把它想做念佛的声音啊，你一听到水流的声音，就把它当做佛号的声音啊。所以所有的声音与佛平等平等，没有差别，所以应当要了知音声体性平等，自己这样子用功，也就这样子教导众生啊。宇宙言说心无所着啊，所有的言说所说的道理自己说的不要有所执着以诸言说心无所着，这有两种说法。一种，自己在说法的时候不要执着于法义那么这只是度化众生的一种方法那么不要硬性的去升起这个严重的执着成为法执，那就得不偿失了。一种是要知道所说的话是如幻如化没有实体，这个声音啊是从声带里面发出来的，发出来的声音啊你把它连贯起来好像有道理，那么如果一个字一个字一个声音一个声音把它拆开的话就不可得了。所以要知道一切声音言说都没有实在的体性，
不要过度执着，只是借助这个声音来表达佛法的道理就是了。那么借助这个如幻如化的声音来体会诸法的实意，所以以诸言说心无所着，虽然有所说而无所执着，行所无事，说而无说，这才是真正善男说法。巧说比喻无相为凡，法华经说诸有智者要以比喻而得解悟，有智慧的人听到佛法的法义，直说法义啊，他未必能够了解，所以要借比方，借比方啊，比方就是比喻啊，用比喻来说明法的真意，所以妙法用莲法来做比方，华严以万姓樱花庄严一圣佛国的果德那个花也是比方，莲花是比方，比那个妙法，华是比方来庄严究竟佛国的果德，所以必定要有比喻啊，才能显示出法的当体的真意。但是用比喻的时候啊，要会比喻啊，要巧说。怎么叫做巧说啊？说的恰到好处啊，这个比方哪来比所说的法义啊恰到好处，不要发生跟你所说的法义发生相违背或者是相反的道理出来，那就不妙了。所以纵然用比方要会用，不会用啊就会发生错误的，甚至会更严重的问题出现的。我记得我还在小孩的还在小孩子的时代，曾听过一个人在演讲，他这个演讲啊，他也很会说一些比方，可是里面有一个比方发生严重的错误。他看到一些老太婆拿着念珠在哪里念佛，那念珠松了，哗啦哗啦会出声音啊，这条这条鬼西尊哈，然后会有声音发生出来，他在讲的时候啊，他说哎，你们这些拿念珠的啊，念珠念佛是好啊，可是你不要发生错误啊，如果拿到阎罗王的天链那就糟糕了。这个比方就不对了，这个比方就完全不对了。他拿念珠用意是在念佛呀，不是贪嗔痴啊，怎么会变成天链呢？那是阎罗王那边地狱里面的贴去做成的那个天链来锁这个犯人的锁罪人的。那么如果拿念珠拿成这个比方，那就很严重的错误了，那就变成善有恶报了啊，这不很严重的问题吗？所以不能用这个比方啊来比那个念佛的人，那个问题就会发生了，弄得那些老太婆不敢拿念珠了，他恐怕拿到天链了啊。所以比方这就因为比方而发生反效果的作用，违背了自己说的真意啊。我也曾听有一位法师他在演讲啊，他说他用这个台语在讲啊，我一个人吼，一点点念佛啦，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一点点念啦，念到死啦，一声念佛，这话者阿弥陀佛啦，最后死到迄个阎罗王遐吼，阎罗王就提迄个红果，红果来教，教看一念的阿弥陀佛有几句是正的，是真的，不是骗的哦，教的时阵，拢飞落来，拢是骗的啊，干那一条壳。落下来啊，敢那治疗是真的俩。如果他有治疗真的啊，如果有一摆啊，拄好滴单位讲啊吼，大队讲滴内向的时阵，阿弥陀佛咯，敢那治疗才是真的，啊，剩的拢都是骗的。这个笑话闹得太大了，这位法师说这个话，
那变成他们在他的用意是说，你们念佛要有精神，要用心的念啊，不要一边念一边打妄想，这样是不成的。他是要比方他的一边念一边打妄想的善心念呢、啊，功夫没有用，他就把那红锅贴出来嘎嘎，原来几条几条那背落来，然后就拍啊，那是笑话了。把阿弥陀佛把它形成一个有形象的牌牌起来，放起来嘎隆嘎嘎的招到楼来，刚才那些单位说阿弥陀佛喽，刚才那些骨架是正的，你靠起来拿过来，这样你就听到单位说这样好了。像这种的比方啊，那完全是错到马来亚去，所以这个比方不会比比出错误，升起一种反效果，这就是所谓要巧说比喻啊，无相违反啊。也曾有人呢、啊、一做演讲啊，讲一点半钟，他讲这个一点半钟讲什么呢？尽是讲故事，尽是讲故事，讲了二十几条三十条的故事啊，那么整个都在讲故事，但是这个故事讲什么呢？莫灾呀，莫灾呀，他在讲这故事用意在哪里根本就不知道，不晓得他讲这些故事做什么啊？讲了好多好多那个无聊的故事啊，结果呢，人家一做演讲停下来，这讲的什么东西呀？他的重点在哪里呀？他讲的是什么啊？木仔呀，这样子那个比喻呀就不巧，不但不巧。而且发生一种相违反的情况出现所以说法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啊，没有下番功夫就想要讲出来能不能讲得好那还是个不算多大的问题，就是您讲的是不是合乎法应，会不会出轨道超出这个问题来那么好像火车出了轨了，那就问题又严重了。所以用比方的时候要善巧好像这个兽，一棵兽它的兽叶子啊，必定长在这个兽枝上面的，不会在兽头长的长了一个叶子出来，这样子就不像真正长叶子的地方，就是比方要配合的正好所以叫巧说比喻无相违反，无相违反这句话是说看你讲的什么道理，不要离题，不要因为你这一个比方啊结果离题了发生错误了，那么离开你的目标，比如说你劝人念佛本来一番好事，那么说哪念主哪成天练，那就错误了，那就违反了。所以必定要很注意很用心，事先有个严密的组织看看自己这个话讲出来最起码不要伤害到众生的信心，不要使众生对佛法发生这个错误的见解要增长众生的正知正见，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要巧说比喻，大家喜欢听华严经啊、哦？华严经我在讲，老实说这个相同的文字不晓得有多少啊，已经讲过的就很多很多相同的文字，假如我一直都是顺着这个文字这样子消分讲下去啊，我看你们很快就要再见了也不会想来。可是我要增加很多这些比方那么让你听得有兴趣有意义，觉得还可以听，想就刚刚就说呀也听啊姐要让你觉得呀有听也给打了呢要有这种的观感讲的才有意义。可是这就很难了，这就很难了所以比起讲深其他的经，这一样是深呢，但这个深呢文字太多，相同的太多，讲起来会有很多的困难我这个星期六讲客家话是讲楞严经，很深，道理很深奥，可是那个很好讲讲起来很有味道因为他这个十卷的文字很难找到相同完全重复的地方
那么华严经不同了，它这个相同的文字前后出现不晓得有多少。这里石柱品讲过的后边实行实回向实地相同的文字还是多得很啊。那么如果你必定要这样子想尽办法讲下去，老实说到了后边我就没有东西讲了啊。那么因为哪里有那么多的这个相同这个配合这个经文的比喻一读来搬出来来做比呢，是有限的。所以有的时候啊，相同的故事拿来做比方，不晓得说了多少次，有的时候该说也就不得不说，不说这个道理没有办法表现啊。如果不必说的时候就尽量免啊。那么所以这个说法很难的地方就是要用比方表达出来，让人能够得到真实了解。假如这个不懂佛法的人，你要说到让他了解也有很困难了、啊。好像涅槃经里面说身盲的人，生来就是眼睛看不到的人，你对这个身盲的人要说颜色，他没有办法了解。为什么？他从来就没有看过。你跟他说红黄青绿色白色黑色，他没有办法了解的啊。为什么？你跟他说这个东西很白啊，白的不得了，都白啊，白他没有看过，都白啊，你要把这个白的东西啊给他摸一摸，那种的没有办法。这个白就好像血啊，血那么白，给他揉碎碎一下你背哦，他就拿着这个血让他摸啊，他一摸哦好冷哦，哦我知道了，冷就是白。冷是白吗？冷口不是白可是因为他摸到的东西是冷嘛，他跟白摸不到的，白哪里能够摸得到啊，白摸不到，摸到的是人，他就认为人是白啊。对身盲的人要说这个颜色难以登天了这个办法不对了，然后跟他说就像这个墙壁，你看这个墙壁粉刷的很白吗他眼睛看不到，你跟他看有什么用啊，还是带他去摸，就像这个墙壁那么白，他一摸哦，硬邦邦的墙壁就是白，硬邦邦的就是白他又把硬当白了。那么像这样子你说了一千个一万个，他还是没有办法明白。为什么？因为他眼睛看不到，眼睛看不到就不晓得这个青黄赤白的颜色这个比方啊，涅槃经这个比方它是有特殊的用意。他说我们众生啊就是个身盲从来不曾见过佛法，不懂得什么叫做佛法，佛法的真意你用尽办法来比方要他知道，他还是要发生偏差就是好像这个身盲的人跟他拿血给他比白，拿墙壁给他比白，所以有这个盲人摸象的这种的故事出现比方很不容易接下去说悉令得悟，一切诸佛随应普现平等自身，这是说法的究竟目标。这一段话是说法的究竟目标。菩萨为众生说法做什么？要悉令一切众生，悉就是通通，隆重通通，要悉令一切众生啊都能得到开悟。悟到什么？悟到一切诸佛本来平等一切诸佛随众生的根基而应现在世间，法身平等，报身无限，而应化身普遍示现在世间一切众生的这个眼前。这平等普现所有的这个身相，都是由佛的般若智慧示现出无量无边不同的身相应身丈六八尺乃至更高更大或者是更小这个大小随当时的需要而来实现实现这些应身呢来做度化众生的方便。要知道佛度化众生的权巧方便都是如此，因为他平等证到这个平等的法性，所以能够普遍实现于一切众生之前所以说佛身充满于法界，
普现一切众生前，法身普遍，但是应身普现，普现于一切众生之前，随缘复感弥不周，而恒住此菩提座，随众生的缘，复到众生该受感应的那个地方去，没有不周遍的地方。哪一位众生需要见佛，佛就现前，但是佛并没有离开这个菩提之座，而恒住此菩提座，常常住在这个菩提法座里，并没有离开，就是说不现而现，不应而应，普遍应神，好像月亮在空中，千江有水千江月，天上月并没有来，地上水也没有往上升，不来向而来，自然而然显现。那么佛示现在十方世界做度化众生事业也是如此。到这里为止，就是第六大佛精进会菩萨的问法，菩萨要怎么样子才能做到随众生的根器，随众生的因缘而为说法，使他能够得到佛法的利益啊。法会菩萨把前面一一知其守法使众生得法的真实的这个意义到这里已经说清楚了，用意就是要使令一切众生都得到开悟到证到佛的究竟境界，知道佛是随时随地应众生机而普现法身，报身应法身，在十方世界大化小化随类化无处不示现，那么以平等的般若智身示现在十方世界做度化众生事业。这是第六段讲完，接下去呀，是法会菩萨答复精进会菩萨的第七段的问法。精进会菩萨前面的问第七的问题里面说，菩萨他的修行方法当然是不离六波罗蜜，世界忍静禅般若智慧，不离这个六波罗蜜。那么菩萨在修学佛法的时候要怎么样子才能做到恒常不舍这个诸波罗蜜，能够如法去修行六波罗蜜呢？前面精进会菩萨有这个问题，这是第七。现在接下去的经文就是法会菩萨的答复说，大恒不舍离诸波罗蜜之问，要怎么样子能够恒常不舍离于六波罗蜜诸波罗蜜这个问题，下文就做答复了。经文先结前生后，然后正是不舍度相，先总结前文，深其后文不舍六波罗蜜的那一种的意义。所以经文说，看这经文，菩萨如是为诸众生而言说法，这次修习正长毅力，不舍诸度，具足庄严波罗蜜道。这一段就是结前生后，总结前文，深其后文。菩萨如是为诸众生而言说法，总结前文，如是指前面第六段的经文，说行菩萨道的菩萨应当按照前面第六所说的知气守法等等啊，为一切众生说法，为诸众生而言说法，就是为众生说法，这次修习正长毅力，一方面要说法利济众生，那么一方面自己也要好好的去修学，自菩萨自己本身，自己本身要好好的修学习锻炼下功夫，好好的修行习学，学而时习之，时时努力去闻习，努力去进修，
正常毅力，使佛法念念正常，使它的意义能够开发明白，使众生能够得到真实佛法的利益，自己也由此得到佛法的利益，正常毅力，然后才能做到不舍诸度，具足庄严波罗蜜道，这是升起后文，不舍诸度，度就是波罗蜜，对于这个六度十度啊，不会舍离，只有努力进修，念念在怀，使这个六波罗蜜、十波罗蜜能够就近庄严，成就无上菩提之道，这是身后升起后文啊。既然有接前身后之后，然后就说明啊，正说明这个不舍度相，不会舍离这个六度、十度之相啊。那么经文就按照华严的十度说法啊。就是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般若智慧啊，在般若智慧里面再开出后边五度啊，就第六就是慧度啊，第七方便度啊，第八愿度，第九力度，第十智度，慧、方、愿、力、智啊，世界忍尽禅。慧、方、愿、力、智，这十度十个字啊，要把它记清楚，就不会前后搞乱。您知道我这十个字很熟，是从哪里熟来的呢？50年前就熟了。50年前怎么熟呢？是学眼口啊，哇子啦，哇子啦，放眼口哇子啦，这个十个手指要代表着十度啊。是戒忍尽禅慧方愿力智十度，是戒忍尽禅慧方愿力智，记这个做什么呢？因为这个眼口里面每一个手印呢，都是用这个字做代表的啊。说什么度跟什么度怎么做，那就是这个哪一个手指跟是哪一个手指怎么念怎么做。他不是说第几指第几指那么麻烦的，就是一个字做代表啊。说是这个世界对念对念啊，就是四度跟念度这里念起来就这样的，这就叫世界啊，就是第一个手指第二个手指，他不是说是第几指第几指，就是用这个十度来做代表字，所以我在17岁就把这十个字就记起来了，滚瓜烂熟了。记得用意啊，不是在学习佛法，是在按雅轰啊，这八字啦。所以在那个时候学打手印啊，就把这个记得很熟很熟啊。因为这个不记熟的话，一看这个眼口本里面所说的说是什么度什么跟什么字，什么字跟什么字怎么样子做啊，那么如果你不记这些字啊，就没有办法去做这个打手印的工作。所以学习打手印先记这十个字，所以我记这十个字不是在修学六度十度，而是在嗡雅轰，所以挖子啦也就挖出这个有用途啊，今天有用了啊，不必再重新从头再读。后边说明不舍度相啊，就是按照这十度啊次第而说啊，先说不是度经文一段一段了，因为十度文字很长，就是先讲这个布施度经文里面说，世时菩萨为令众生心满足故，内外悉舍而无所着，是则能尽檀波罗蜜，这是布施度事实菩萨这四个字是一直连贯下去的就是说在善男说法的菩萨呀在这个时候也就是十诸位的菩萨那么我们出发心也是跟着随分随力学习为了要使令众生心得到满足的缘故，使令众生心满足，心什么满足啊？他有所缺少，
就会向菩萨有所要求，或财或法或无畏，他有所要求，向菩萨有所要求，那么菩萨就要随份随力，尽量做到这个布施功德啦。所以说要为要使令众生心的满足的缘故啊，内外细舍而无所住。先说明舍，布施就舍，要肯舍内财，外财，这都是站在财势方面讲。内财就是指自己的本身呢、啊，这个身体从头顶到脚底，全身的身份，任何一段，只要众生有所需，都可以拿出来布施。十住菩萨用内财施，当然没有问题，他可以做到了。我们凡夫要做内财施，就会有困难了。假如有众生向我要求说，哎，法师啊，你把你的手指给我一根好不好，我恐怕就没有办法做到，因为这个手指斩下来必定很痛的啊，这一痛我就不能讲经了啊，我还是讲经好了，这个手指暂时不要布施吧啊，我发生这种情况，因为我们是凡夫啊，怕痛啊，那么还做不到内财施啊，内财施十住满的菩萨没有问题，一定能够做到。外财就身外之财，这个容易明白啦，自身之物啊，衣服卧具饮食汤药，还有金钱宝物，身外之财，任何东西都可以布施给众生，这个我们可以学习的应当可以随份随地做到内财是舌头目垂脑做不到，但是现在有一种可以做，年轻人依现在的规定啊，65岁以下，我已经没有份了啊、65岁以下可以捐血，袖子拿起来啊，让这个把这个血液啊抽一袋250cc 给布施给那个需要血的人年轻人可以做那么最起码65岁以下身体健康的都还可以做，从前是规定到60岁我以为到60岁满了以后就没有机会了，所以我60岁哪一年我还是去做一次以为以后没有机会，哎，后来改了升到65我又再做一次那么这样子用这个血抽出来布施给人，这个不会痛啊，不会痛啊，那么可以做得到的那么这也是等于代表凡夫可以做到的外财事，可以做到捐血啊，还有一个好处的，一方面可以知道你的血有没有毛病他会帮你检验一方面呢，新陈代谢也比较快，你会多吃一点饭，多吃一点营养补足对你有好处啊，没有什么坏处。所以内财其他的做不到，捐血可以做到，外财身外之物只要有都可以布施内外吸舍就是做到外财事，而无所着就是成为法财法事了那么就是三轮体空财不会执着这个皆是我布施的人所施的物品，我能施的人，这三轮都能体空的话就不会执着，不会执着就财事即法事，财事就转成法事那么里面虽然这个无畏是没有文字表现呢，它含在里面的，总之细舍是通通舍了，不只是财法二事而已。是这能尽檀波罗蜜，檀印度话檀拿简称为檀，翻成中国话就是是布施，檀波罗蜜就是布施度檀波罗蜜具足圆满就义叫做波罗蜜，心意蜜字下面有个多字波罗蜜多那个多实际上不是字，只是一个舍这个韵尾声啊，弹舌的一点点声音而已，现在我们都叫字念变成有一个字了旧一家他就怕你念成一个字意义相反了，所以因此他指波罗蜜没有多旧意没有多字。
华严，这个八十华严是在唐朝而且是在武则天的时候翻译的，新译加玄奘三藏已经在前面是新译了，可是他这里还是用旧译的文字啊，所以到了后来新旧译同时并用，并没有严格的分别。纵然以后的翻译有的时候他也还是用旧译加的文字的习惯，内外七十而无所着，是则能尽檀波罗蜜。檀波罗蜜能够这样子做，布施度才能够圆满。要圆满布施度，就要按照这个方法努力去修学啊。布施是六度的第一门啊，那么修十度修六度，第一就是从布施开始。而且这个平常说的六念法呀啊，布施也是在第一啊，佛出现世间的时候说法也是经常说的布施持戒升天之法，也是教导众生啊，先修学布施，修学持戒，能够修学这个上品十善，不至于堕落啊。所以布施持戒升天之法，六度第一，布施度啊，如此能够如法去做，就得圆满。后边持戒度以下呀，留下次再讲啊，小伙。